好，经过这个台风的吹袭哦，其实呢，台南的灾情是十分的惨重。那么可以看到我背后这一间超商，那么它是在新营交流道这边的一间超商哦。可以看它整间店面呢，因为这个风太强劲了，所以呢，在前一晚的时候呢，这个整面的玻璃呢都是被吹飞、吹裂的。可以看到地上呢都还有很多的残骸。那么工作人员呢，今天呢下午我们来到这边，还是依旧忙着在拆除这些被这个吹歪的门框哦，必须要整个做拆除才能够重新整修。而店里面的虽然这些货品呢都还在这个冰箱里面，甚至是架上，但是呢目前都没有办法营业哦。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个业主应该是相当的苦恼哦。那么其实不止在这个新营交流道这边，它隔壁的这个槟榔摊，其实呢也受到相当等级的这样子的一个波及哦。那目前呢，最主要的还是必须要收拾整理整个残局，才有办法继续来做后续营业的动作。那么以上是在台南最新情形时间交还棚内主播。